相传地铁公司在1980年代在上环以西起了一个名为屈地站的车站，但是因为不断发生灵异事件而被迫停工，而屈地站的大堂出口就荒废至今。到底这个都市传说的真相是怎样的呢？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 Professor Papa。 屈地站的都市传说是同位于附近的一间精神病院有关。据闻这一间病院在二战时期是日军刑场，前方的公园更加是乱葬岗，医院本身也都有很多病人在那里离世，所以在起好了屈地站的大堂出口之后，怪事就接连发生。首先就只是施工过程中工人频繁受伤，到了之后开始有人听到在漆黑的隧道入面传来凄厉的笑声和喊声，工人全部都非常恐慌，于是有人开始罢工。一个不信有鬼的外籍工程师为了令工程继续，决定亲身进入屈地站视察，但是他在月台的位置竟然见到一个白衣女鬼。事件即刻惊动了地铁高层，公司于是决定暂停屈地站的所有工程，同埋系派法师到场处理。经过一轮调查和法事之后，法师向地铁公司表示，听到的怪声是来自滞留在那里的冤魂，而那个白衣女鬼就是一名在精神病院离世的女病人。他警告如果继续工程的话，恐怕会惊动更多囚禁在精神病院入面的亡魂。于是地铁公司决定暂停屈地站和之后的工程，直到2001年之后精神病院拆卸，地铁公司才继续西港岛线的计划。根据我的调查，屈地站的出口是真实存在，而且是有两个添的。他们的存在是因为港岛线西延是属于政府集体运输计划的最后一期工程。在80年代起好了上环至柴湾段的路程之后，新的研究报告预计西环路段会因为人口老化和客源不足而录得亏损，所以地铁公司决定在西环填海工程完成和有更多居民入住之后才会开始工程。他们是预留了地铁的出口，但是位于地底的月台和隧道是完全没有兴建。不过我翻查了建筑图纸，发现在其中一个出口之下是隐藏了三层的地库，相信就是车站大堂的一部分。在这二十几年入面，随着西环发展，地铁公司为了香港大学和新落成屋苑的乘客更改了原定路线，所以这两个出口都用不翻。另外我调查了立法会的文件，根据资料显示，地铁任由这些位置荒废的原因都不是因为有鬼，而是根据契约和法律规定，这些位置只可以用作地铁出入口，是不可以有其他用途，而改变土地的用途是需要花费大量的时间和金钱。虽然大家没有留意到，但是在很多其他地方都存在地铁的预留出入口，包括德辅道中永安楼下、干诺道西118号的一座商业大厦，还有在炮台山地铁站对面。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探索一下。接下来我会做更多的影片，希望大家可以订阅我的频道，或者上 Facebook 给个 like 啦。